那么越来越多的人选择睡护颈枕，护颈枕无论怎么睡都能贴合头颈，科学定位分区，有效支撑颈椎。工作了一天回到家，头枕上去的那一刻特别放松舒适，而且还是双倍弹力纤维填充。无论你是喜欢侧睡还是仰睡，枕头能稳定支撑，不易变形，面料更是亲肤透气。终于给你们找到舒适的枕头了，颈椎枕柔软，但是支撑性好，特别适合脖子不好的人。它的中间是凹的，四周是凸起的，很好睡。这个枕头我买了很多，也有在使用，放心入手。床上放个这种护颈枕，真的是舒服妈妈给舒服开门，哎呀，舒服到家了。科学3分区设计，圆柱区用来拉伸颈椎支撑脖子，中间区域放松头部，以及两边侧睡区，无论是仰睡还是侧睡都能随心所欲。水立方的面料细腻均匀，还亲肤透气，敏感肌直接贴脸睡也没有问题。内里填充双倍超细纤维，软软糯糯的久睡也不易塌陷。睡得好不好，真的全看枕头选的对不对。这个护颈枕我真是用了好久才敢来给你们分享，符合人体工学的设计，躺下时颈部有支撑，头部能放松，舒缓一整天的颈椎压力。3D 立体水立方的面料更加亲肤细腻，内里填充了双倍超细弹纤维，干净环保，回弹支撑性好，怎么睡都不塌不陷。